我听你堂兄说起谣言的事了，是谁传的我自会查清楚。只是大昭使团就快到了，圣上非常重视与大昭的会盟，我希望你不要被流言所影响，否则日后追究起来，恐祸及家族。 沈学士，收起你这些冠冕堂皇的话吧。你当真不知道流言是从何处而起？从你不批我名帖开始，先把我扔到月宫部，而后在圣上面前辞我。即便我有机会和翰林学子共饮，你也一直找人敷衍，让我难堪。若是我没有和你王妻一样的长相，你还会如此对我吗？江二娘子，这与你长相无关。 既然如此，那不如我和你共演。你说什么？破除谣言最好的办法就是直面谣言。若是如你所说，一切和我的长相无关，那我们共演就是最好的证明，证明沈学士分得清江离和王妻，证明你没有在刻意回避我。 证明你和我问心无愧，沈学士果真还是怕了。我很好奇，沈学士对王妻究竟是爱还是恨？想必是恨吧，因为我长得像他，所以你把你对王妻的恨意转嫁到我的身上。 所以你处处针对我，避开我，你们并非世人所说的那样是神仙眷侣，你恨他。别说了，抱歉，沈学士，我定是被流言伤透了心，才会问出这样的话，是我逾矩了。 我回屋了。我爱他。沈学士说什么？我爱他。 想必你的亡妻听到，定会很开心吧。以后每日申时，来翰林院，我跟你演。命运在浮。 没事吧？你看他是眼底有情，他并非我钟情之人。我不谈风月，你爱久不久。两个黄花精。这是何意？不用管他。 你这手上拿的是什么？这是我自己晾晒的菊花茶，叫火。文静，泡了给九月送过去。这哪是解气的事儿，这得解醋吧？去找陆机。20斤棍对吧？就算200斤棍也解不了这醋。刺杀九月的人抓着了吗？正在抓。你呢？ 计划进展的顺利吗？快说完了。听说你要为沈玉荣弹琴。肃国公不是不爱打听吗？这怎么每一步都监视着呢？都不需要我打听。不过此事一旦听到，便觉得刺耳。那我下一次带一些橘皮过来。
何意？解醋。